龙哥，人家别的屋都坐上了，咱们屋咋整啊？不用去弄车架。哎，如果你们都花里胡哨的，我们就用那个最朴素的，是不是显得我们就跟你们不一样？当然了，与众不同啊！太好了，你们整吧，我们不整了。对呀、啊，能吗？能那么远吗？能。哎，可以呀、啊！俺哥太可怕了。哎，你们弄不弄车啊？我们弄，我们不是要，我们不是要弄车。我们在弄啊。对好，我们要弄车，不是要弄车吗？怎么被滋成这样？太好了，龙哥，别睡了，龙哥。龙哥刚刚还在的。龙哥已经给我们也是在你这个位置指导过一轮了，对、啊、是吗？我们屋都这个特色。你们六号屋，你们我给你讲，你们就是口条好，好卖单，光靠说。那我可走了，朋友们，再见了。去哪里？我回去酝酿一下，跟我们龙哥商量一下这车咋办。我们现在变成了海浪车。海浪车，对。太好看了 ，OK 了。龙哥，我们的车超级漂亮，超级好看。那是因为我们还没有弄，是吗？哼，我好为你们担心啊。哎呦，不必了，没有刹车怎么比慢呢？那看谁重啊。那来吧，咱四个再试一次呗。月月，我等会儿就来帮你啊，我先试试他们车的感受是如何的。Let's go， 来了。呜哈哈！哇啊啊啊！哦，这么快！好快呀、啊！我好快呀、啊！哇，好快呀、啊！这么快啊！刹车！刹车！刹车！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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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刺激！我不，你们坐这儿吧，不行了。我看到芒姐的这个，不是，我跟你讲，太吓人了，真的。再来一遍。不来了，这次不来了，这次真的不来了。我画什么呀？我先把猴子给它涂上吧。你把猴涂成粉色了？嗯，桃花嘛，粉红桃，粉红猴。猴子可以涂两种颜色。可以的。对啊。你可以前面是绿猴。哎，梦姐。嗯。你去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荧光色还有没有其他颜色？去给你找。那我跟梦姐这个颜色是一样的。你俩一样。哎，我刚是不是拿了一瓶喷的过来？我试试这个喷的啊。那这个直接就喷一个字的。可以啊。写开运集团。可以。啊！啊！头发弄上了，我看看。Oh my god！ 欧某。你先去洗一下，梦姐。一天，嗯，我去换个衣服。弄完了。嗯，把头发给洗了。那我们把猴子的眼睛不搞出来，喷出来。汪苏泷，哎，你赶紧上来。来了。老大的工程了，你快上来吧。来了。你还没有人家推车的走得快呢。哥哥腿脚不好。你在乱说什么大实话？老费劲了，哥，我现在都懵了。是吗？你们这个设计，你看看。哇，太复杂了吧。对啊。月月你自己画的吗？爷爷不回你吗？这真是卷王之王。我可没卷，帮帮忙，帮帮忙。那就来呗。哎，我试一下，我用对吗？这个？你不对，这个尺寸不对。我要把这两边给锯掉。这对吗？啊、嗯，对，你挤得出来吗？挤不出来。这玩意儿这么慢呢？这么慢？是慢。哇，我的手都在抖。可以吗？太少了。太少了，太少了。那得多少算多呀？彭楚月，你这个设计的概念是什么呀？全部放完了，就是电台 radio， 然后我的那个录音机。那你的灵感来源是哪里呢？来源于生活。
那你有没有遇到过创作的瓶颈呢？今天就是我最大的瓶颈。可为什么呀？因为发现好难，好难操作，也不怎么好看。我听到他们说也不怎么好看了，他们已经对自己的产品产生怀疑了。我们这个像外星人都不像猴子，挺可爱的。琴琴，戴口罩吗？越戴口罩的弄那些。哦。呀，绿色好看呀。月月小心啊。哎呀，月月，月月，你先起来，月月。有那么个意思啊、哦。挺好，这个收音机我觉得是挺好看的。嗯呢。极好，极好。我想这边画一个六字，怎么样？月月，实不相瞒、嗯，我觉得我们这是最酷的。是吧？嗯。因为他们都比较简单，咱要加油，不要放弃。加油啊！哇，你好厉害呀，龙哥。嗯，你看他这个，嗯，他这个好好看。月月这设计能力属实不错，太优秀了你们！快点过来干活，月月太优秀了。哎，这太可爱了，这可爱。哎呦，这好，这好，这好，这不错。那这一笔丹姐你来写吧，这个六不是就写一个六字，对，就一个大六字，正中间啊，对，你需要帮忙吗龙龙？有，你去把这个喷成蓝色。哪一个？这个喇叭。这个喇叭对不咋地。挺好是吗？嗯，可以，挺好的。好看，好看，哇，可以。先签个名。你看看是个啥，整的好不好？哇，六五零 video 啊，整的好不好？哇，厉害了。嗯，可以吗？可以，可以啊，还挺好看，咱这整的、嗯、是不？嗯嗯，有那味儿了。咱起码比一个光秃秃的栏杆子好。咱会赢，我跟你说。嗯，会赢。做的不错，我觉得。是吧？挺好的，真挺好的。你就说我们和那猴比。猴？那四个猴你觉得怎么那谁呢？那个那你们天哪那你们的呀杰哥，哇，太有创意了。够吗？够了。这太够了。太够还不够吗？看一下隔壁、啊、看那四只猴。不用看那边，你主要看那猴别往那边看，咱往后看一看。我就说我们能赢吗？能赢。人不能老往前看我觉得很满意，好棒呀！你们这些多活泼呀，不是我的世界。发现自己未曾参加过去的世界，不熟悉现在的世界。丹姐，你在干嘛？不知道。我那什么表情？很 nerdy 的表情。我走了。哈哈哈好帅啊吉利哎呦我都快哭了吉利太逗吉利太可爱了你别说吉利这样真的挺帅的好帅啊吻他还真考虑了，还真考虑了。他再不认识我就亲他。太厉害了，你这个表情。开运集团总裁。开运集团总裁。看哥，这个真的挺好的，我觉得注册吧。这名儿不错。特别好，投资你啊。其实要冰柜啊。真企业家。它是透明状的呈现。完全就是霸道总裁的风格。特棒。对吧？你也太可爱了吧觉得汉哥真的好凶我赶紧去六五零找汪台长打广告去啊等等我也去哎真的哎呦真的开心果哈哈哈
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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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汉哥，不行，乔一，太荒诞了，这个话。我还得在这拿那个给陈晨晨过生日的蛋糕。他啥时候过生日啊？明天。今天夜里。哎呀，那我可以去吃蛋糕吗？走上了不归路。太荒唐了。郭麒麟，这是我印象里最深的一套 look， 还行啊，真不错。我好累啊、哦，我特累。今天出差，我们刚去的地方好漂亮啊！你知道我们去爬那个山的楼梯这么高？那个地方是象鼻山吗？怎么那么好看？好像大象啊！那个明天你们去一次。啊，我觉得早上可以。爬很快，爬很快、嗯，我现在膝盖都疼了。哦、真的、啊。因为它太陡了，然后你没有那个心理准备，有可能。我们因为我们之前爬这个后山，嗯、其实它但它是碎石子路，所以它特别松，所以更那个那边就是比较结实就好一点。哎、嗯，我跟你报账，我估计几百块我可以给你报。对，好像几百块吧，可好大一个，这么大。然后陈晨说越大越好。它有什么十一寸、十三、二十二、二十四？我好像买了二。那我后面两个二。二十二。对了，哎，所以我下次领个二四的。我先看一下，等我看一下那个二四。二四力。二四力是什么意思？二四力二十四粒，饿死你，二十四粒，是啊，我不能跟启哥一坐在那边，我又回声是啦。哎，我们两个做主持人的话，应该没有人听得到我们两个这个吧？对。